塞、咳嗽、嗓子痛，常按这2个穴位，都是临床常用穴位，不花1分钱，随时都可以按一按。第一个是鱼际穴，它是我们肺经循行的地方，能够清肺泻热、利咽止痛。像我们的燥咳、干咳、咽喉肿痛、咳黄连痰的，都可以配合按揉。大鱼际穴，它在大拇指外侧，拇指的根部到这个掌骨连线这个中点这个位置，我们可以用大拇指去揉按，微微的酸胀感就可以了。那第二个呢是迎香穴，对于经常鼻塞、流鼻涕、打喷嚏，还有鼻炎、鼻息肉等等疾病有一定的缓解效果。它位于我们鼻翼外侧缘中点旁边的鼻唇沟里，用食指轻轻的按揉，每次3到5分钟，感觉到鼻子周围微微的酸胀就可以了，能够宣通鼻窍、清肺泻热。你都学会了吗？